很多人说两个女儿没啥压力，不用买房买车娶媳妇儿，但我觉得女儿更需要物质基础，更需要好的教育。我们也一直很努力，想给他们未来提供更好的经济保障。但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世界里，我们怎样才能确保我们的爱和努力不会白费呢？最直接的方式就是给她存一笔钱。我希望这笔钱能够安全稳定的增值，而且能够在女儿们需要的时候随时取用。谁能满足这个条件，曾额寿就能做到这一点。他能提前锁定较高收益率，无论市场如何波动，都能保证本金和收益按3.0%的复利增长，100%能够保证领取，而且是刚性兑付的。即使未来保险法有调整，过往已有保单也不受影响，安全性很高。但是想入增额寿要抓紧时间了，因为最近我看到金融监管总局下发的相关通知，9月1日起，新备案的普通型保险产品预定利率上限为2.5%，预定利率超过上限的普通型保险产品停止销售，也就是说8月31日之后就再也买不到3.0%的产品了。别小看这区区0.5%的差别，如果按一次性存100万来看，30年后就会相差30多万呢，都够我们两个女儿上大学的费用了。所以说为什么不趁现在3.0%上车，为我们的小宝贝们多存下一笔钱呢？我在网上找了一圈，发现支付宝上的安稳银升级版还不错，只需要在支付宝上搜索增额寿就能找到。安稳银升级版，它的承包保司是太保这样的国企，它的稳定性和安全性让我们家长们感到非常安心，而且灵活性也高，想要用钱的时候随时可以拿出来用。安稳银8月31日就要下架了，额度也有限，真的要抓紧时间了，错过想买都买不到了。如果还没想好，也可以先选3年7缴的方式上车，先锁定3.0%，一年投入几万，3年攒下来也有几十万的本金，复利价值下等待翻倍的结果。让我们一起为我们的小宝贝们打造一个更加美好的明天吧。